从庄子秋水邯郸学步，悟个人修养与思想进阶。大家好，我是明德君。我的频道内容是通过传统文化帮助我们蜕变成为更好的自己。在庄子秋水里，邯郸学步的故事借魏谋之口，巧妙地对人生智慧与思想误区做了深刻剖析，对我们今天提升个人修养和思想品的修养有着不小的启示。公孙龙，名家学派的风云人物，白马非马，离间白，这些脑洞大开的辩题就出自他手。凭借出色的论辩能力，他曾让百家志士头疼，让善辩之人理屈词穷，一度觉得自己天下最通达。可庄子的言论却让他一头雾水，满心疑惑地向魏谋请教。这里不得不提一下合同义，这是惠施提出的逻辑观念，与公孙龙的离间百相对。惠施觉得万物有同一性，差别对立都是相对的，像大同而与小同异，此之谓小同异；万物必同必异，此之谓大同异。虽说有道理，但过分夸大相对性，模糊同与异的差别，得出泛爱问物，天地一体这种相对主义结论就有逻辑漏洞了。公孙龙能把合同义离间百玩得转，可见他理论功底扎实，脑子也很灵光。魏谋先给公孙龙讲了砍井之蛙的故事，浅井里的青蛙在井口蹦跶，紧闭休息，觉得独占一坑水的快乐无人能及，还热情邀请东海之鳖来参观。东海之鳖想去凑个热闹，结果被井口栏杆绊住，只能把大海的辽阔和稳定描述给青蛙听。青蛙听后惊得不知所措。这就像公孙龙才智不够，却想洞悉庄子的高深思想，就像让小蚊虫背大山，小虫子在河里奔跑，根本不切实际。接着魏谋讲起邯郸学步，燕国寿陵的小子羡慕邯郸人走路好看，跑去学步，结果邯郸人的绝技没学到，连自己原来的走法都忘了，最后只能狼狈地爬着回去。魏谋借这个故事提醒公孙龙，如果继续盲目追求，忘了自己原有的本领，连立身之本都会丢掉。这个故事大概率不是庄子本人所写，很可能是庄子后学为了抬高庄子地位创作的。也有人觉得秋水或许就是魏谋的作品。故事批判了战国时期像公孙龙、惠施这类好名之士，他们逞口舌之能，见解却没什么特别之处和真理性，像井底之蛙一样自视甚高，还想体悟庄子大道，甚至抗衡，简直不自量力。尤其像邯郸学步一样盲目模仿庄子，只会丧失天性，在竞争中碰壁。从个人修养层面看，不忘初心这4个字在这个故事里体现得淋漓尽致。公孙龙本在形式逻辑、名实关系的研究上有不错的基础，可后来却忘了钻研的初衷，沉迷于口舌之快和虚名，放弃了哲学深度思考，所以才会迷茫困惑。生活中我们也常常如此，比如学生学习本是为了增长知识、提升自己，可有的学生为了考试分数、老师表扬，死记硬背、弄虚作假，忘了学习知识本身的意义。工作中，一些人把升职加薪当成唯一目标，阿谀奉承、投机取巧，失去了提升工作能力的本心，即便获得职位，也难以做出成绩。在看思想提升方面，我们得认清自己的能力边界。公孙龙再有才华，面对庄子的思想也感到无力，这告诉我们，知识无穷无尽，不能骄傲自满。当接触新思想、新知识，要保持谦虚，不能盲目否定或模仿。就像学一门新技术，不能看别人学得好就跟风，得结合自身情况找方法，同时要学会分辨有价值的思想。如今信息繁杂，网络上各种观点鱼龙混杂，有些只是博眼球，没实质内容。我们要擦亮眼睛，汲取真正能提升自己的思想养分。邯郸学步这个故事就像一面镜子，照出我们在追求成长进步时可能出现的问题。它时刻提醒我们要坚守初心，不被虚名迷惑，清楚自己的能力和局限，善于辨别有价值的思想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不断提升个人修养
和思想境界，在人生道路上走得更加坚定自信，实现真正的自我成长和进步，收获属于自己的人生智慧与精神富足。在持续提升个人修养与思想境界的漫漫长路上，邯郸学步所承载的智慧，宛如一座永不熄灭的灯塔，持续照亮我们前行的方向。从自我认知的深化角度来看，我们不仅要意识到自己的能力局限，更要对自身的性格特质、兴趣专长有清晰洞察，如同了解自己的步伐节奏，才能在人生的道路上迈出坚实而稳健的步伐。只有精准把握自身的优势与不足，才能在面对纷繁复杂的知识体系与多元的思想观念时，做到有的放矢，不盲目追逐那些看似热门却与自身特质不符的事物，而是专注于能与自身优势相契合、有助于弥补不足的领域。如此，我们在追求进步的过程中，才能避免因盲目跟风而迷失自我，将精力和时间高效地投入到真正能推动自身成长的事物中。当我们在实践中践行从邯郸学步中领悟到的智慧时，会发现生活中诸多场景都与之紧密相连。在学习新的知识技能时，以开放包容的心态去接纳新知识，摒弃先入为主的偏见，如同在探索未知领域时，不被过往的经验所束缚。就像学习一门新语言，不应简单模仿他人的学习模式，而是要结合自身的记忆力、学习习惯，制定专属的学习计划。在与人交往中，尊重他人的观点和想法，不急于反驳，而是尝试从不同的视角去理解，这也是对思想多元性的尊重。当我们面临职业选择或人生重大决策时，坚守初心，不被外界的名利诱惑所左右，从自身的价值追求和长远发展出发，做出符合内心真实需求的抉择。进一步而言，将个人修养与思想提升融入到日常的点滴生活中，会带来意想不到的积极影响。一个拥有良好修养的人，在家庭中能营造和谐温暖的氛围，以理解和包容对待家人，减少矛盾冲突，让亲情更加深厚。在社会交往中，谦逊有礼，真诚待人，能赢得他人的尊重与信任，拓展人脉资源，为自己创造更多的发展机会。而思想境界的提升，则是我们在面对生活中的挫折与困境时，拥有更加从容淡定的心态，以辩证的思维去看待问题，从挫折中汲取经验教训，将困境转化为成长的契机。邯郸学步的故事是我们人生旅程中宝贵的精神财富，它时刻督促我们在追求个人修养与思想提升的道路上，不断反思，不断成长。通过坚守初心，正确认知自我，积极辨别思想价值，并将所学运用到生活实践中，我们能够逐步塑造更加完善的人格，提升思想的深度与广度。让我们以这个故事为指引，在人生的道路上稳健前行，不断实现自我超越，书写属于自己的精彩篇章，为自己的人生赋予更加丰富而深刻的意义。请您关注我的其他内容，通过传统文化帮助我们蜕变成为更好的自己。